快节奏的娱乐方式会刺激大脑，加速分泌多巴胺，让你一直感受到精神上的愉悦。可一旦离开这些带来快感的东西，你就会觉得极度不适应，甚至感到焦虑和空虚。有人觉得自己不会上瘾，但网络有无数方法让人欲罢不能。只要让大脑持续获得快感，就能用很小的代价驱使你去做特定的事情。在这个娱乐至死的时代，许多人早已陷入多巴胺的陷阱，却毫无察觉。前些年项目失败时，我曾一度消沉了好几个月，每天就是吃了睡，睡了吃，其余时间都在滑手机。滑手机特别容易上瘾，你越喜欢什么，平台就越推送什么。有句话说得好，大数据比你妈更了解你。比如家里过2天要来客人，想在网络上买瓶酒，在某个购物平台搜了一下，接下来的半个月全是这类广告，直到你下单为止。后来我开始反思，不断检讨自己，慢慢规划人生。我把手机上的各种 App 都卸载了，开始自律的生活，早睡早起，每天锻炼身体，坚持写作，告别了抖音和那些娱乐致死的应用，关闭所有社交软体，专心投入项目中。人的能量是有限的，一旦被娱乐消耗，就无法高效工作。有些人喜欢抱着键盘在网络上到处评论刷存在感，只是为了过嘴瘾，对自己没有任何实质帮助，也创造不了任何价值。如果你真有能力，就去创作文案，拍段子，搞直播，做一个内容创作者，一个价值输出者。什么明星出轨、球赛、历史悬疑、科幻恐怖、演唱会，这些都是吸引大众眼球的消耗品，别被资本家的游戏限制住。我们把大量时间花在无意义的事情上，乐此不疲。一旦离开这些资本设计好的娱乐，就开始感到焦虑，不是心痒难耐。底层人想要发财改命，必须戒掉多巴胺。普通人为什么要戒断多巴胺？财富的本质是掠夺。上层资本家制定规则，底层人只能遵守，无法跳出框架。他们根据用户的性别、喜好、年龄，用大数据推送不同类型的影片，本质上是在抢夺注意力。在这个注意力稀缺的时代，谁能抓住用户的注意力，谁就能掌控财富。网络是流量为王的时代，流量在手，天下我有。穷人最大的资源是时间，但资本却残酷地将这仅有的资源限制住，让你逃不出贫困的牢笼。马上要过年了，学生们放假，能控制这些神兽的唯一工具就是手机。不管脾气多大，心情多差，只要打开手机刷几下，马上就会笑逐颜开，甚至捧腹大笑。我们小时候哪有电子产品，都是和小伙伴玩跳皮筋、打纸宝、放鞭炮、砸沙包等游戏。如今一个手机就承载了孩子们的全部快乐，但这却像毒品一样，让孩子渐渐失去社交能力和思考能力。资本最懂得人性，他们能抓住用户的痛点和爽点，短剧、游戏、搞笑段子，真是老少皆宜，谁都逃不过被宰割的命运。在这个娱乐致死的年代，普通人如果深陷其中，就很难爬出底层。俗话说，低级的快乐放纵就能轻松获得，而高级的快乐需要克制自己。生产香烟的人从不让自己的孩子抽烟，贾伯斯研发了苹果手机，却不让自己的孩子玩电子产品。富人拼命控制和克制的东西，穷人却甘之如饴，欲罢不能。富人一直在制造假象，让底层人陷入梦幻，永远不要醒来。如果你真想往上爬，就得戒断多巴胺，拥抱内啡肽。向上的路永远艰难，向下的路永远宽敞。真正的牛人都在做难而正确的事，从不碰低门槛的生意。只有做别人不愿意做的事，才有翻身逆袭的机会。我认识一个朋友，前2年失业后茫然无措，对未来充满焦虑。在我的建议下，他开始写作，如今公众号已有18万粉丝，每个月轻松变现2-3万。但他也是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，每天没日没夜的干，没有社交，没有朋友，只有死磕自己，不玩手机，
大量输入和输出，和时间做朋友，最终在自媒体领域站稳了脚跟。在人生这个修炼场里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关卡，向下沉沦还是向上攀升，关键在于你的选择。你永远无法叫醒一个装睡的人，只有撞上南墙才行。俗话说，不破不立，大破大立。想要发财，就得反人性做事，戒断多巴胺，才能走向人生的星途大道。人就是这样，想来想去，犹豫不决，觉得自己没准备好，勇气不够。其实只要迈出那一步，就会发现所有的一切早就准备好了。今天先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对你有帮助，欢迎按赞订阅智慧补丁，超越自我，完善人生。